今天教大家如何把照片调成这种动漫的效果。先 Ctrl 加 J 复制一层，然后在上面菜单栏找到滤镜 Camera Raw 滤镜。因为在动漫里面呢，大部分细节都是比较突出的，所以我们把阴影和黑色色阶稍微提一下，突出一下图片的细节，然后再把整体曝光提一些。然后呢，原图有点特别的发闷，我们再把白色色阶稍微加一点，但是不要加到过爆，注意看这个直方图。然后呢，再加一些自然饱和度，好，大概加到这个程度吧。这个黄色有点太多了，饱和，单独把黄色稍微降一点。好，大概这样，点击确定。然后你这时候会发现天空有点太空了，上面什么云啊，什么元素，什么都没有。所以我们把素材图打开，把我们的动漫的天空给它拖进去，好，点击确定，把眼睛关掉，在菜单栏找到选择色彩范围，然后用这个吸管吸一下这个天空，把容差稍微改小一点，用这个增加取样点，把没有选到的部分呢给它选上。它这边呢，因为我选的是预览式，选择快速蒙版，那么红色呢是代表不选择，白色的话就是没有红色的部分是代表选择的，所以我们点击确定，这个时候呢大概差不多，然后再按 Shift 加 F6 羽化一个像素左右。好，那我们新建一个曲线，这个曲线呢不做调整，只是用来存储这个选区的。你可能要问，为什么你不直接在这个图片上做一个蒙版，然后把选区弄进去呢？那样的话你就没办法这样移动这个自由的移动这个图片了，因为你移动的时候蒙版也会跟着动的，所以就用这种方式。好，我们把图片呢移到大概这个位置比较合适。好，我们按 Ctrl Alt Shift 1干印一层，再复制一层，再把上面的这层关掉，回到下面这层，选择滤镜库，找到艺术效果里面的海报边缘。那这个海报边缘这个滤镜呢，可以给我们的图片做一个类似线稿的这样的效果。上面的这个边缘厚度呢，可以控制这个线稿的粗细，就这提取出来的这个线的粗细，那么这里改到6就可以了。而这个边缘强度呢，会有点像类似于增加锐化的效果，我一般会把它改到1左右吧，像这张图的话。然后海报画的话也是1左右吧。好，点击确定，我们再打开上面这张图，再选择它，找到滤镜，还是滤镜库。因为在新海诚的很多作品里面呢，它的由近到远，它的笔触是由清晰然后变得不清晰，可能远的景物会偷工减料一点吧，很多时候都是有那种一笔一笔的笔触感在，所以我们就用这个绘画涂抹来模仿这个效果。如果你把锐化关到最低的话，用这个效果呢，图片会有一层模糊的效果，所以呢要稍微增加一些锐化，然后把这个画笔稍微回来一点。好，我觉得大概这样就比较合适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我这个参数。好，点击确定。好，我们在图层2呢建一个蒙版，然后前景色换成黑色，然后呢再按 B 切换画笔，把那个这种边缘应该有线稿的部分呢把它给擦出来，选择比较硬的区域啊，就比如说像房子的棱角啊什么的，然后来擦它。这个上面的选区呢不是很精确，不过如果你要做的特别精确的话，应该用钢笔一点点抠，那时间关系我就不演示了。好，再降低一点透明度，前面的会比较清晰，后面的话就会比较少。这边呢就有一笔一笔的那种效果。好，大概就模仿到这个程度吧。然
然后往下盖印，再把它裁成一个16:9的效果，这样呢会接近那个，会接近更接近电影感一点。好，就这样吧。然后呢，其实到这里呢，就我觉得就比较像一般的动漫了。但是在新海诚的动漫里面呢，比如说像这张图，还有类似这张图，它在天空的部分呢，它有加很多炫光，所以我们在滤镜里面找到这个我提前安装好的灯光工厂，然后这个滤镜，我们来模拟一下这个炫光。在里面呢，你可以，它有很多预设啊，你可以直接键点击选一些你觉得比较好看的光，然后加到这里。那在这个教程里面呢，我觉得它这个应该是比较不错的，5-300这个。把它拖到合适的位置，像这个光速的话有点太夸张了，我把它关掉。这里呢可以改变光的亮度，这个呢可以改变光的大小以及光晕啊什么的，它具体每一个部分的参数都可以在这里改。像在这里呢，我就觉得这样就差不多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还是加到这里吧，虽然有点假假的，不过呢很符合新海诚里面的那种炫光的效果。好，点击确定。如果你想要这个灯光工厂插件以及本次教程的练习素材的话，可以扫右边的二维码加入我的微信交流群，在群公告链接里面可以免费下载。这里如果要想再渲染点氛围的话，可以加一些字幕，在网易云上面找了秒速5厘米的一个歌词，然后把它粘贴过来，试试看吧。好，移动到合适的位置。大概就这样吧。那么一个实景转动漫的教程呢，就做完了。按照这种方法呢，也做了一些其他的图片，大概这样。好，那么今天的教程就到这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